您现在正在收听的是美国俄亥俄州特利多教会的生活日志。今天要和您分享的题目叫邻里的服事。上周五的晚上，我们所在的城市正经历少有的极寒天气，教会的弟兄姊妹却预备好了热腾腾的美食，相聚在一起享受和交通。一位读高三的小弟兄正巧坐在我的旁边，一位负责弟兄当时与我们交通到距我们不远的小城有一所大学，大学管理和运营的根基是创办者对神的信仰和正确的人性价值，这让这所学校与众不同。听到这里，我拍了拍身边小弟兄的肩膀，问他说：高中毕业以后，你想不想去这所学校啊？然而，这位小弟兄似乎活在自己的世界里，对我的问题没有一丝回应。我也没有在意，就继续听弟兄的交通。这小小的一幕却被坐在我后面的一位姊妹察觉到了。聚完会后，她直接坦率地问那位小弟兄：刚才姊妹和你说话，你为什么不理她呢？你为什么视而不见呢？她想要和你有交通，你为什么没有反应呢？听了姊妹的话，小弟兄羞愧地低下了头。不久以后，他慢慢地转身看着我，向我道歉。我鼓励他说：我们来在一起是盼望可以真的走进彼此的生活，彼此关爱，彼此享受。我们都很爱你，希望你能健康的成长。讲到这里，小弟兄的脸柔软了许多，他也开口阿们我的说话。那一刻，我知道在灵里，我和这位小弟兄的关系更新更近了。这让我想起了最近读到的一篇信息，说到使徒保罗美好的灵的9个方面。他敞开的灵，坦率的灵，纯洁的灵，勇敢的灵，谦卑的灵，温柔的灵，爱的灵，不自私的灵和配搭的灵。保罗因着有如此平衡受调整的灵，他才能真正的服侍教会。他的灵是敏锐的，是随时预备好的，他是顺从灵而行的人。那天在聚集中所发生的事，这是我生活中一件极其微小的事件，但在姊妹眼中，这就是一个机会，用她简单、勇敢、坦率、纯洁的灵服侍了弟兄，也服侍了我，让我们一同享受了真实的在灵里交通的甜美。灵与灵的碰触，使我们可以享受彼此，品尝彼此，而不愿停在社交的关系里，或是孤僻的自己里面。属灵从来不是高言大志、理论教条，而是像保罗一样，时时警醒，活在主面前。我深深感受到姊妹那个爱弟兄的灵，随着她坚定却温柔的话语，流进了我们的心里，让我们也有了身体建造的实际。这让我看见，主又何尝不是渴望与我们每一个人都有这样真实生命的交通呢？而我们却常常心蒙脂油，耳听不灵，看不见也听不见，错失了一次又一次与主与弟兄姊妹调和成为一的契机。主啊，谢谢你赐给我身边许多宝贵的弟兄姊妹，借着他们在灵中的服事，让一切我们所研读的、所相信的，都能在这个身体生活的实际里被经历、被得着、被享受。
我也渴望活出保罗的灵，在这样的灵中与人配搭服侍。愿你将我从自己的计算考量、自己的目的和动机里拯救出来，叫我成为一个在灵中自由服侍的人。感谢您的收听，希望您能从今天的信息中得到亮光和启示。你的点赞、留言、分享、转发是我们持续制作的动力。我们的网址是 thechurchintoledo.org， 期待我们下次空中再会。